而这是日本爱华推出的 QLED 智慧联网显示器 GTQ 系列，更是直接带来极速顺畅操作的 Google TV 5.0。这样子点 QLED 与完美的高色彩饱和画面表现，价格相当亲民，兼顾效能与实用性，是高 CP 值的好选择。支援了 HDR10和 Dolby Vision 两项显示认证，利用 AI 来计算画面之间的动作格数，并将帧数提升到60帧以上。也就是为什么同样的画面呢，在这台电视上看更顺畅，动态过程也更清楚。嗨，我是表哥。上次我们工作室来举办活动时候，一个不小心就把工作室的电视给摔坏了，直接把我们工作室可以用来投钱追剧打电动的乐趣给毁了。所以当务之急就是赶快再找一台预算内可以拥有顺畅操作、显示对比都很完美、打电动看剧也可以拥有最好的表现，同时品质还要好、外观还要美电视。听起来很像天方夜谭，但实际上我们还真的找到了。今天我们要介绍这款电视呢，就是我们工作室的新欢，一款来自日本品牌全新推出的 QLED 智慧显示器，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今天我们要开箱就是日本爱华65寸 QLED 智慧联网显示器 GTQ AI 65 GTQ7。首先说到爱华这个品牌，如果你是个着迷于日本家电品牌的使用者，对它一定不陌生。这个1951年成立，已经近75年的老牌日系家电，也是选择电视时低调却值得推荐的品牌。而这是日本爱华推出的 QLED 智慧联网显示器 GTQ 系列，更是直接带来极速顺畅操作的 Google TV 5.0。这样子点 QLED 与完美的高色彩饱和画面表现，价格相当亲民，兼顾效能与实用性，是高 CP 值的好选择。在我们购买后，电视有专门的师傅运送到家中，同时协助好基本安装与设定，就算是买回家给长辈使用，或者不太会设定操作的使用者，也完全不必担心，都可以放心下单。从外观看起，爱华 QLED 智慧联网显示器 GTQ 系列电视真的是无可挑剔。电视本身采用了超薄的边框设计，视觉上几乎可以说是无边框的美学工艺，非常漂亮。全系列搭配苍穹灰金属制角座，仿造燕子翅膀造型，不论是稳定度或质感都是相当完美的表现。在电视内部系统部分，这系列呢采用了全新的 Google TV 5.0 系统，带来的好处就是首先在界面设计上简单清晰，操作直觉又顺手，不管在 APP 配置还是推荐影片都可以直接上手。同时在启用时也可以直接供选安装 YouTube、Disney Plus、Netflix 等等常用的影音 APP， 让我们回家一开机就可以享受娱乐生活。就与 WiFi 也支援了 2.4G 和 5G 的频段，网络速度都可以快上数倍。而 Google TV 的另外两个好处，那就是最广泛的 APP 兼容性和语音输入，可以进入 Google TV 的 Play 商店来选择上万款的各种 APP， 包括游戏影音、新闻甚至工具软体都可以选择安装。而语音输入的部分呢，则也是这次日本爱华65寸 QLED 智慧联网显示器 GTQ AI 65 GTQ7 所带给我最惊艳的地方。透过按住遥控器的语音助理按钮，就可以叫出 Google 语音助理并语音搜寻。而这台电视呢，收音精准度和辨识速度上都是目前我用过的电视中速度最快而且最精准的。可见的遥控器上本身的麦克和电视的软体搭配很好，使用体感很棒。电视在系统处理晶片的部分是采用 MTK 9603联发科高效晶片，运算处理的速度很快，操作超级灵活，完全不卡顿，搜寻也很快，用起来超级爽快。而遥控器部分呢，更是我目前看过配置最贴心的。除了常见的几个按键外，在下方快捷键地方有 YouTube、Netflix、Premiere Video 之外呢，它还做出了可以叫出 APP 选单的选单钮，直接跳到 USB 资料夹中的 USB 键，以及可以自定的快捷键。像我其实很常用电视播 Spotify， 就可以直接在这边设定，之后要用就可以非常方便，一点就切换，体验操作顺畅度超完美。之后呢，再来说说它的画面显示，爱华65寸 QLED 智慧联网显示器 GTQ AI 65 GTQ7 采用的 QLED 量子点显示技术，提供广域的色彩，让画面显色看起来更为细致饱和。支援了 HDR10 和 Dolby Vision 两项显示认证，让它在明亮区域显示上可以更细致，不过度曝光雾化，阴影和暗影细节也同样清晰锐利，明亮之间不会互相干扰，整个画面对比更强烈，立体感呈现也更好。Dolby Vision 的动态 HDR 更是可以让 Netflix、Disney Plus 中支援的电影每一幕都更加生动绚丽，也让影像更接近真实色彩，代入感更足。而拍摄到现在大家应该有发现，在很多动态的画面下，不管是韩团的 MV 或者是 NBA 运动赛事上，这台电视的画面看起来都特别的丝滑，跟我们用平板和手机或过去的电视看都是完全不同的感觉。这也是因为电视在系统中搭载了 MMC 动态补偿技术。MMC 动态补偿作用呢，就是利用 AI 来计算画面之间的动作格数，像是很多 YouTube 中的影片
或者是游戏呈现的画面，可能都只有30帧甚至24帧，这时候 AMC 技术就会自动运算，并将帧数提升到60帧以上。也就是为什么同样的画面呢，在这台电视上看更顺畅，动态过程也更清楚。而既然提到游戏，当然也不能错过这台电视对游戏玩家的支持。电视搭载了 VRR、ALM 技术 ，VRR 就像是游戏内帧率补救器，像是玩赛车游戏这种高速动态画面运算的游戏 ，VR 技术就可以透过变换更新率这件事来避免帧率切换时不顺畅导致的画面卡顿甚至撕裂感，是游戏玩家必备的功能。而 ALM 更是每一个用电视玩游戏玩家的福音。利用这个技术，产品会自动侦测游戏主机，并自动切换成低延迟的模式，让我们在操作上呢可以更及时，手把按键的回应也可以更快。对于玩音乐游戏、格斗游戏或者是混类游戏的玩家来说，绝对是最必要的功能。另外，电视也有支援 DLG 120赫兹，对玩游戏的流畅度有加分。在玩游戏时可以开启功能来体验看看。而有好的画面呢，最后当然还是得有音效搭配。这点日本爱华60寸 QLED 智慧联网显示器 GDQ AI65 GTQG 在表现上呢也是非常可圈可点。电视本身也支援 Dolby Atmos 音效，针对支援的影片或者是游戏都可以运算搭配出立体环绕音效，完整的呈现前后左右身上方传来的音效。而在硬体方面，电视虽然很轻薄，但在电视后面仍搭配了效果很好的喇叭，就算在没有外接音响情况下，电视本身那些喇叭表现相当出色。以我们自己空间来说不外接音响也能带来沉浸式影音体验。最后我们回到电视的整体，在多媒体输入和无线连接的部分，产品本身在机身侧面就配置了包含一组 ARC、EARC 的4组 HDMI， 连接多台电玩主机、播放器或者声霸环绕音响都没有问题。甚至在 HDMI 上方还留有 AV 端子的输入孔，影音输入方式很多元。资料输入同时也支援了 USB 2.0， 可以直接播放 USB 中的影音图片。另外也有有线网路和音讯光纤的连接，配置很全面。至于想要投放手机内容的话，电视本身除了支援 Chromecast 投放手机版画面、YouTube、Netflix 等等之外呢，透过系统内建的多屏投放功能，可以投放微软、苹果系统的无线影像投放，甚至也有支援 Miracast 投放的功能，操作便利直觉，轻松享受跨装置影音投放的沉浸式体验。整体体验下来呢，日本爱华65寸 QLED 智慧联网显示器 GTQ 系列其实展现出一个很清楚的定位，用相对亲民的价格提供完整且高规格的影音体验。从几乎无边框的精致外形，操作顺畅的 Google TV 5.0 系统，到 QLED 量子点显示、HDR10与 Dolby Vision 带来的细腻画质，再加上 AMC、DLG 120赫兹、VRR、ALM 的动态和游戏优化技术，无论是追剧、看电影、看运动赛事，甚至接上游戏主机，都能有流畅沉浸的画面表现，搭配 Dolby Atmos 和立体音效的完整连接与扩增能力，整体规格呢可以说是非常全面。如果你正在找一台尺寸够大、功能完整、操作流畅，同时用兼顾价格和性能平衡的智慧电视，那这台爱华 GTQ 系列确实会是一个相当值得考虑的选择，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OK， 那对智慧显示器的开箱和人为提议，都会在影片下方留言，也记得订阅表哥频道，开小铃铛，帮忙按赞，支持表哥做更多更好影片。那我是表哥，我们就下周见喽，拜。